弟弟现在要来开箱这个日本橡皮擦，这个你去哪里买的啊？在垫脚。垫脚石哦。好，弟弟去玩具店买的，我帮你打开就好了，因为这个不用剪刀。有胶带。我们先看一下它里面有什么好了，好不好？有飞机跟直升机，还有红绿灯跟豪华游轮，还有电车。再见，他走了。再见。我要看啊！爸爸有些是用塑胶做的这个。我知道啊，弟弟要开箱，你让他开一下好不好？我也要看呀。好啦，它这里面有飞机、游轮跟火车，来。还有红绿灯。打开吧。小。哇，打开了。好多。你现在全部倒出来，会不会到时候找不到啊？不会啦。不会啊，来，一个一个看。哇，这个是飞机橡皮擦，好漂亮哦，弟弟。对。好漂亮哦，这个你敢拿去擦吗？感觉好高级哦，会舍不得哎。这个是游轮橡皮擦，哇，也好漂亮哦。我看一下火车的好了。火车橡皮擦好精致哦，弟弟！天哪，它这个还可以转动哎，还可以转动哎，哇！你在玩什么橡皮擦？我在玩红绿灯。红绿灯橡皮擦哦。对，这个。啊，这个先借我看哦，这个是直升机橡皮擦，真的可以擦，软 Q 的。哇，这个拿来玩就好了，不要拿来擦啦，不然会好可惜哦，擦一擦就不见了。你那个玩具擦一擦就不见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就是好好保存。好啊，如果你字写错，你就用其他橡皮擦，不要用这个来擦。来，我看一下这个。日本制的哈，日本做的橡皮擦，现在橡皮擦真的做那么高级啊，不得了。这里有写，它真的是橡皮擦。好，这里有写哦，造型橡皮擦。OK。弟弟。那你慢慢玩哦，好不好？好。开箱完了。OK， 这个就是你买了好几百元的日本橡皮擦。